态度面嘛，没错，对，这是知识面，knowledge，我可以请教你哈，是，在你这个网络行销的这领域里面哈，是，你们要的知识跟我实体行销要知识一样不一样？其实还是有差别啊，有差别，有差别没？我刚才要叫网络行销，我叫做实体行销吧，有两个字相同，有一半不同，有哪边不同？对，你说看，两个字相同，像博士刚刚讲。相同都是行销，所以行销的关键核心就是什么？就是把你的东西或你的产品、你的活动，任何你要推广的东西，在对的时间让对的人看到，这个就叫行销。我帮你加一句，你再说一遍，我帮你加一句。把你要推广的任何的东西、产品、活动、公司的品牌，在对的时间让对的人看到。好，后面加一句。好，以比较高的价钱卖出去。没错，我是讲到重点了，以比较高的价钱卖出去，也就是说，我们要提升你的产品、你的公司、你的企业、你的品牌，任何你要推广的东西的价值。是。当你价值提升了，把它包装起来，你才能卖到更高的价格。所以这个就是行销的核心。所以无论是实体行销或网络行销，一定脱离不了这一个基本面。对。那除此之外还不一样啊，不一样的地方。实体跟网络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请问一下，在网络方面，行销要具备哪些基本的入门的专业知识？基本的入门的专业知识，像很多，第一像你网络上你要懂得如何利用网络上的一些平台或工具，对不对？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是的，因为网络你想到，我在网络上要找到客户，那可能你首先要想到就是我要去哪一些网站、哪一些平台，我的客户会在哪里，会出现在网络上的哪里？因为你在马路上，你可能实体行销，你可能就是想说，我要开一个实体店面，然后吸引有兴趣的客户进来购物，然后可能就会跟你消费。那网络上，你目标客户，你哪知道他坐在电脑前面会出现在哪里？所以你一定要想办法知道你的目标客户的出现在哪里，哪些平台，他常去看哪些网站，哪些文章，或者是他会有兴趣的一些内容会出现在哪里？那有没有一些讨论区啊、论坛啊，是他可能常常会去拜访、光顾的，甚至是会买这个产品的客户，那他还会买哪些类似的产品？他曾经买过，曾经买过，所以这些相类似的产品，他既然有买的话，那他可能就会是你的产品的精准的目标客户、潜在客户。所以其实你要考虑的细节非常非常的多，而且你也要知道说你的关键就是你的这群精准的客户到底是哪一群人。很多人讲到关键精准的客户，他就说，我这个东西就是日常用品啊，应该每个人都要，这就错了。我可不可以打个岔？好，对不起，打岔。对啊，你可不可以讲说有哪几本比较有代表性的书哈？可以很快入门去很快知道在网络行销方面的知识，有没有这方面的可以做参考？网络行销的书其实讲真的，我们自己真正做网络实体的书籍很多都是在讲某一个方面，可能他教你如何用 Google 搜寻引擎里面的可能 Google 搜寻趋势去做 market survey，去做市场的调查、市场的分析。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工具，因为它可以让你查到，教你如何使用每天利用 Google 搜寻的关键字的量，然后跟你事业相关的一个 business 的热门的 keyword 关键字有多少人搜寻，然后成长的量。你讲这个，我曾经伤透脑筋的。就是按你讲的题目，为了了解 Google 的什么流量分析，我买一本书这么厚，很厚，800块，你知道这本书吗？那一开始，卖了4天了，我到实体店就买不到了。是。然后我就打电话问出版社，我问那个什么出版社，你还没有书，我想过去买。对不起，我说我都没书，我的书都在通路商店，通路商店也没。因为所有的书都被买走了，所以4天那就卖完了。没错，所以我刚讲，我们要去找那个实体的书，有时候可以帮助我们更快的去进入状况，对不对？没错，甚至是其实你在网络上为什么我刚刚讲说，因为我平常在充电的方式，可能就是利用 Internet， 利用网络，我的可能手机或者是平板或者是实体的电脑，我可能就会在网络上去查询一些相关的一些好的内容，因为。有些内容其实并不是集合在一本书，像博士刚刚说，他要找 Google 的关键，一本厚厚的书，700块，700-800页，对，而且我跟你讲，你真正去阅读，你根本没有。我跟你讲，真的很难读，一定。因为我没事还会打电话问评委那个意思跟概念是什么。
真的就是让你们这种专业才看懂，我还不一定看懂。对啊，所以为什么像博士说那本厚厚的书买回去，哇，你真的买回去的人从头到尾看完这几百页的，真的很少。从头到尾看完，他把目录能读完，我就觉得他了不起。对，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亏大家了。对啊，是不是？没错，这个其实博士讲的也是非常中肯的话，因为真的是这样子。这个这么厚一本书买回去，真的看完，然后看完之后，看完的就已经很少了。像博士讲，看完目录就非常少了，何况是看完整本。那看完整本，你真的有办法拿去执行，又是另外一块了。所以为什么现在我们喜欢在网络上去看电子书？可能电子书它不会很多页，它顶多10几页、20几页，它就能讲到很多核心的价值。其实书这种东西啊，或者是知识这种东西，不在于多厚多少，就跟我们以前在硕士班写硕士论文一样，哇，写个200多页、300多页，其实真正的核心可能就只有10页、5页，甚至5页。但是你因为要凑那个页数，所以你要从前因后果全部写的，写非常非常厚，然后后面还要加上一些 reference 的那些备注。参考文献，哇！你就看起来怎么写那么厚一本，结果其实核心的价值，你要解决的问题跟核心的方法，就是可能3页5页。所以我们要看的就是3页5页，因为现在是一个知识爆炸的时代。你去书店看书，我通常去书店看书，我也都是跳着看重点，我绝对不可能每一页都看，因为大部分都是作者自己写的一些，就是他的成长故事背景啊什么，那些你看一看，大概知道就好。如果不是你可以看了之后可以帮你解决问题，你要知道你的问题的 point 点到底是什么，然后你要找什么样的类型的书或者是知识帮你解决，而且你在网络上其实可以先搜寻，如果网络上真的都找不到你的解决方案的话，那你再去实体书店去找那种厚厚的书，只是买完一本你都不要从头到尾看，甚至像我啊，我常常有时候我也常常会逛书店，像是可能像金石堂啊，或者像是成品，我都常常去逛。那我大部分逛书店哦，我都不会看到一本书然后把它买回去。因为买回去我知道我太忙了，平常也没有那么多时间买回去放在那边看，所以买回去就会放在那边，然后就永远不会看，所以我都站在那边翻，然后把我要的重点挑出来，然后我可能我找到一本书，我可能短短半个小时内，我就把我要看的重点看完了，我已经吸收了，然后书就可以放回去，因为我已经知道方法。这个就是你现在这个知识爆炸的时代，而且现在大家都讲速成，你要速成的方法就是你要找对东西，找对解决方案，然后快速的学习它，快速的把它吸收，然后变成你可以用的有价值的一个资讯，然后再把它执行出来，把它运用在你的 business、你的工作上面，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而不是叫你哇一次去什么网络博客来书店看了每一本10本都有兴趣，然后订了10本送到你家。哇，你10本书堆在那边，你看堆这么高，你就不会想看了。而且每本书这么厚，你光是看哇，好，今天每天看5页好了。哇，一本书200页，你要看40天，你10本书要看400天，而且要持续每天看，根本时间不够用，你根本不可能，因为你还有很多的工作排山倒海等着你要处理完成。所以增加自己专业知识方法，当然是书是基本入门的，不过不像以前那么知识化，就是实体的书。所以我自己总结，大概还有3个方法可以增加专业知识，请林伟指正一下啊。好啊，第一个看电子书，没错啊，电子书一样看重点。对，电子书通常不会太多，太多就不叫电子书了。啊，像我自己写书啊，我一般写书夯不啷当的再怎么样也平均也10万是吧？但你知道我电子书吗？我电子书在这不会超过12000的字，我告诉自己，我大概把它浓缩成10个字，精华。所以像我电子书啊，我写的电子书，其中有一本，因为我写过20几本电子书跟行销相关，其中有一本就是网络行销创业精华。你讲说你可不可以送给我们啊？当然没问题。请问要到哪边去搜寻？要去我的网站上，你去搜寻网络行销策略站，我创办的其中一个网站，然后里面就有连结可以直接索取。你在任何一篇文章下面都会看到有一个连结，你可以加入 Facebook 我们的一个网络行销创业精英的社团。加入之后，里面就有下载的网址，点击就可以。我可不可以要求一下？不止在你原来那边，可不可以把在我们这个新设立的欧博网站里面，可以吗？可以吗？可以。所以各位今天看到的话就赚到，对不对？好，我马上来做这事。方法是看那电子书，电子书都是经过专家去把它浓缩了，整理的核心给你精华，所以我才讲说精华不在多，你要看的就是那个核心的价值跟整个 process 的流程，还有好的 strategy 跟你的 market survey 的方法，这些才是你真正可以运用在你的 business 上面的。
而其他可能都是一些作者自己想跟你分享的一些话，那个其实不是那么重要。我最近也在出很多电子书啊，他们这些专家跟我讲，他要我搞什么彩色的图片啊，要弄很多图表，我跟他讲，我说那是一个不错方法，我说我可不可以比较原始一点，比较简单一点点哈，所以我的电子书，我的设计概念是。没有弄那么花俏，我想我重视它的实用性跟时效性，对不对？特别像我们在讲实体行销的哈，当然我知道你要视觉效果好了，是，不过我有考虑到成本的问题，那个画那图很贵的，是啊，但因为我现在没有想花很多钱，因为我想我准备免费送给大家，所以我就做的比较简单一点。了解。我也可以送电子书吗？当然可以。如果可以的话，我大概跟明伟，谈谈我怎么样在我们的网站里面把我的电子书送给各位。对，这个博士他可能他到时候放在网站上面，然后博士也会把那个网站的电子书分享的那个连接网址，不你就摆进去，反正他进来点给他就好了，就可以了。对，这是增加专业知识的一个方法，无论是实体的行销、网络行销，它都是一套方法。看电子书，对。看电子书，而且是看精华的电子书，然后看可以解决你目前遇到的问题的电子书，或者是可能我们还有我就是很喜欢看一些国外或国内的一些网络行销或网络创业的一些人的一些部落格，部落格里面文章可能都不会写太长，一篇文章可能顶多1-2千字，甚至是1000个字以内。但是他提到的一个核心方法跟价值，就可以解决我现在遇到的一些问题。它比看电子书更快。对，这就是第3方法。所以为什么像我跟博士很喜欢在部落格里面分享一些文章啊内容给大家？因为我们知道文章真的是，其实你只要写得好，有提供价值，真的是有很多人在看的。像我的部落格啊，或我的一些网站里面，或者是我团队的成员写的一些行销或创业或电子商务相关的一些文章，哇，每天都有数百人在浏览，甚至有时候流量大的时候，每天还有数千人在浏览，你就知道你提供好的价值。你数百，我说你会数百吗？太谦虚了吧？我都有1000人以上的流量，是啊，所以是更资深的。应该讲就是部落格，就第3个不断充实自己专业知识的一个方法吧，哈。对。